尊敬的魏老师、开学者、师兄师姐们，晚上好。我的名字叫林锦川。我其实呢是在广州土生土长的。我是怎么回事呢？什么时候为什么来学这个长江学的？说起来就那个好奇怪了，因为我太太呢，她是97的啊，就是这个南部97。她学完以后回家跟我说，她说本来你也应该跟我一起去学，我就心里面想，学什么呢？哪有那么好的东西，又不用钱，凭那个双手就可以治病，我就不太相信。但是那个太太这样说，我就不敢怎么反对了。结果呢，他毕业以后第9期，过了几天，我们就到新西兰去了。那到新西兰那段时间呢，有3个月的时间。他那段时间就帮我的孙子儿子调整，我也不管他，因为我不太相信啊。结果有一天呢，我的牙齿下边的牙齿有几颗很疼的厉害，结果我就想，疼了2天了。你说你学的那个长生学那么好，你帮我试一下啊，我就不太相信了。我说你试一下，结果呢，他就帮我调整，一手17，一手就是换出了。第一次调整了15分钟，他说感觉怎么样？我说好像没什么感觉，我的心情就不太那个。结果第2次过了一阵，他就帮我调，重新换了一个这个手这样啊，放在这个筷子，20分钟以后，哎，感觉不疼了，有点相信了啊，怎么那么神呢？奇怪啊，也不问他来着。但是那个我太太是怎么回事呢？她本身是那个得了那个乳腺癌，她那个15年的时候动了手术，唇切除，结果呢，她就那个治疗方法就是那个化疗、靶向治疗。通过这2个治疗呢，她的那个免疫力很低。有一天，现在来讲是2年半以前，我突然发觉她的颈部的后边怎么多了几样东西啊？什么东西啊？有6个白色的点，这么大的一个点，我吓了一跳，怎么回事？会这样吗？本来也没有这个。他说赶紧去看病，我们就去那个广州市那个皮肤病防治手术台，医生说你得的是白癜风。为什么得白癜风呢？因为他说你那个化疗靶向治疗，那个把你的很多细胞全都打垮，你的免疫力很低，所以就有机会这个皮肤长这个白癜风。哇，一听心里真的是对了啊。结果呢，医院里面怎么处理呢？他就用几个方法。第一个吃药，第2个呢，他就用红外线治疗，第3个涂那个药在上面。我每天晚上帮他涂那个药，结果呢就开始感觉那个好的很快，速度很快，心里面想，哎呀，可好了，赶紧把它治好了。但是一直到了2年差不多，哎，怎么不会再好走呢？只好了7成快点，6成左右就停下来不好，没有好。但是呢，我们都要去新西兰了。结果在新西兰的时候，就是刚才我说的，我调了这个牙齿啊。后来呢，差不多3个月我们回中国了，他就告诉我，他说老公，你帮我看看这里怎么回事，痒得很，这1个半月很痒，我就帮他看了。一拨开一看，哎呀，神了，怎么没有了？那6点白癜风消失了，那个陷下去的龟
长回来了，那个皮肤呢跟其他的颜色一模一样，一点区别都没有。那当时我就有点心了，我说：“哎呀，真是老省，很开心的。”那结果呢，我就比较相信，有这个想法。结果呢，后来我就报了这个第17。就现在来讲，就是那个今年的2月份，2月20号到24号这5天在鹤山上课。那我的心里面呢就想着，那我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那我就上课了，像你们一样。那我上课上到第4天的晚上，就是最后的一个晚上。我看见这几天很多分享精彩，听老师讲课很多，我收入很好，很大收入。那在临走的那天晚上，很奇怪，我同房，我们是3个人一个房间，同房其中一个师兄呢，他是夫妇2个人一起去学的。那天晚上最后一个晚上9点多钟，他就上来敲门，我冲完凉了嘛。不，敲门了。我说干什么？让他找回来。他说：“师兄，你帮他调一下他的头，他的头很不舒服，头疼，厉害。”我想像魏老师说，机会来了，是不是？很开心啊！真的是。结果呢，我就安排他坐一个凳子。我说大家都知道，半个小时了。我首先那个手放在17跟后把，一只手就放在那个16，那15分钟以后呢，我就把2个手都放在他的这个前脑这个前部，大概那个20分钟左右吧左右，他就说感觉好像好一点，我心里想还不错，真有其事啊。到了半个小时我收工了嘛。我就问他，我说你感觉怎么样？现在奇怪了，没事了，这个头很清醒啊，心里面很开心的。再过20分钟，我再问他怎么样，他说没事了，现在很好，像平时一样。我心里面高兴，为什么呢？我常知道我的双手真的就是那么几天就可以有这个功夫，能够帮到人家，多开心。真是开心，那以后呢，我就那个毕业了毕业回去以后呢，我就休息了几天，我就3月5号就开始到那个调整站去那个做义工了。我讲这么好的东西一定要把它学好，一定要做好那个把这个长生学一定要把它那个传播给不认识的人。帮到你需要的人。结果呢，每天我早上、晚上呢，当时呢就是每一天早上跟晚上都是自己静坐练功，35到40分钟，每天2趟早晚。结果呢用字条，好了，过了大概10天左右，有一天大概10天左右，我以前呢每一年到春节走冬呢，秋天天气凉的时候，我这个鼻子就会发炎，里面的肿胀，那个水泡一路下来，大概要20到25天才能好，还要吃药，很疼很疼。结果呢，当时我疼了2天，我还想不起。2天以后，我突然一想，我学了长生学应该试一下行不行是吧？结果我就一只手就17，一只手就这样按照那个笔，我看那个时间现在是15分钟以后再这样子结果15分钟以后神了，一点疼都没有，哇，开心的不得了，长生学真是太棒了。那后来呢，我就继续了，就每天练功时间呢就更加长一点。有一天是那个4月份的4月初，我去一个朋友家去聊天，
顺。我是2年的嘛，他说我是1年，怎么回事呢？他说，哎，你现在搞什么？我说没什么搞，我现在有一个新的投资。他说投资什么？我说投资健康，不用钱的。我说只用时间就行了。我说可以帮到人家，也可以帮到自己。哇，他一听那么神，那我把我们在调整站帮那些贵宾调整各方面的情况就跟他讲。对了，还有一句我忘了，现在再告诉大家。我那个大概学了，大概回去以后呢，我有一个同学，他说他的孙子10岁，他说呢，上课的时候呢，老是头晕，吃饭不想吃，没有胃口。他说你说学长生学那么好，你可以帮我试一下。那我跟我太太去帮他的孙子调整，我就负责他的头，他就负责他不太会拔。因为我老师说，你老是这样上课就头晕啊，没有这个兴趣了嘛。他说你一定要到医院去检查一下怎么回事。那结果后来我就帮他调整。第一天调整啊，吸气啊，那个前朗后朗啊，不然调整了每一个部位10分钟，因为小孩嘛，不能15分钟啊。结果第一趟调整完了以后，他就感觉有点头晕，但是呢，上课还是有头晕的现象。那我1个星期帮他调3趟，第2趟的时候再帮他调，也是这样调了以后，他都是要去有点头晕去睡觉。结果总共帮他调了6趟，2个星期。哎呀，我的同学说，谢谢你常常学，他现在没有头晕了，医生都不用去看，哇，他很开心。还有我太太帮他调这个胃啊，也就42、43啊，这样帮他调了大概也是2个星期。他本来是不吃饭的，我的同学说，哎呀，现在真好，看见他就开心，怎么回事？他说他以前不吃饭，现在他吃饭1碗还不够，还要添饭，哇，他很开心，我也开心。还有呢，刚才我说到那个，我去一个平洲的朋友家，他带一个北京的朋友比我大1岁，他就听我说我们的学长生学怎么调整，帮人家自己调。他听我说完以后，他说：“我比你大1岁。”他说：“你可不可以帮我调整一下？”我跟他说一下资料。我说：“你是怎么状况？”他说：“我刚从日本回来，又坐飞机又坐轮船，这几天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的头很晕，很不舒服。”他说：“我过2天要去东莞，要去深圳，跟客人谈生意或者聊天这样。”他说：“我8年没有去过医院，现在我不知道怎么办。我刚才听你说了以后，我很想知道你能不能帮我。”我就说了：“可以，你放心，只要你坐下来半个小时，把心静下来，放松，半个小时我帮你调整，一定会有效果。”他很相信嘛。结果我呢，一手吸气，后朗前朗，总共30分钟。之后呢，我就收工。我说：“你感觉怎么样？”哎呀，他说太神了！我现在这个头啊，1点事都没有，很清醒，很开心啊。结果我就问他，我说：“我帮你调整的时候，你有什么感觉？”他说：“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你帮我调整到大概1半的时候，他说我感觉突然间好像有一股气往这个头上面冲了上去，那一股气在头上面就是这样转啊转，突然间我就很惊喜啊。他说我很开心啊，他说你是我的贵人啊，谢谢你。我说了你不用谢我，你谢谢长生学，我这个是长生学教我的。”我说哇，他就很开心啊，这也是一个案例啊。结果还有呢，我
因为我4月15号就去新西兰了。那在新西兰的时候呢，去之前我的儿子知道我学了这个长山学，他以为我是学那一种像那个什么法轮功那种。他说：“你学那个干什么？”他说：“那个是不好的东西。”我说：“什么不好的东西？那不好的东西。”我就把我的在这里的经验案例告诉他。他说：“我不管你，不要带到新西兰来。如果你带来，你帮自己调整，不要帮我的儿子帮我改，我就不管他。”结果呢，我就4月15号飞机飞新西兰，第2天就到了。什么状况呢？他接我飞机的时候，他咳嗽得很厉害，咳嗽得很厉害。他的咳嗽什么状况呢？他以前呢，一咳嗽很惊人，一咳嗽就是2个月，2个月才好，吃药还要2个月才好。白天咳嗽，晚上咳嗽。好了，看见他咳嗽，不管他，他不相信嘛，就不管他，随他咳嗽。4个小时的车到家了，一直还是咳嗽。以后1天半也是咳嗽，我就想办法，他不信嘛，我就叫我的儿子出来，我说我就把我学的、看到的、做过的、经历过的调整站做的都告诉我的儿子，我说你跟他说一下，我儿子不就跟我儿子讲了我们的情况，你们想一下我儿子怎么说？他说：“你学的那些东西，既然你们说可以，那我就给你1个星期的时间。行那就好，不行我就干，我就看着。”我说随便，那试一下。结果呢，他每天只有45分钟的时间，因为要做上白天，晚上才有那么几点点的时间。结果呢，第1、第2、第3、第4天怎么样呢？调整17、15那个喉咙肺部的前后左肺部帮他调，总共半个小时。另外还有15分钟，等一下我再说，还有一个东西，1、2、3、4天都不好，越调越咳嗽很厉害，都心里面有点紧张。结果呢，奇怪了，其实这种就是好种的反应。他就说：“喂，4天哦，怎么越咳嗽越厉害呢？晚上睡不着。”我说：“你放心，给点耐心。”我说，结果第5天开始好转，6、5、6、7、8，第8天一声咳嗽都没有，一颗药都没有吃，他信了，哇！还有我们去新西兰以前，他的脚大拇指，他是这个脚沟炎，我们说的，他疼了2个月，医生说你这个脚沟炎很严重，要把那个指甲脱出来再处理。他穿鞋穿不了，穿那个袜子不疼，他还是穿那个沙滩鞋、大头鞋，开车来接我们，很危险。我就顺便帮他调这个脚。结果那个脚呢，他疼了2个多月，帮他调，每一天15分钟，只有那么多冰点的时间。17跟这个手放在他的疼的地方，第一次放下那个疼的地方来讲，疼的要命。总共调了20天，一点疼都没有，到现在都不疼，多好，不用看医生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我不说太多了，耽误你们时间。我那个静坐练功的时候呢，真的感觉非常好。怎么呢？我到新西兰以后，就是5月份开始，就早上、晚上那个自己静坐，每早晚各1个小时。那个静坐的时候呢，我做到那个5月中旬的时候，突然感觉晚上静坐的时候，这个腰突然感觉不舒服，有点疼。我怎么奇怪啊？每一天比一天疼，疼的什么情况呢？总共疼了20几天是什么情况？早上起来刷牙，这样都不行，疼的用手按住它。结果呢，我就
知道越是这种情况，这个是好久法庭。我想怎么会疼呢？突然间想起来，20几年前原来这个地方楼下那个旧的病患还没好，结果把它调整振作出来了，去到那个病灶的地方，我坚持继续20几天以后，到现在一点疼都没有。哇，真是！还有不好意思再谈王总，我本身呢就是有那个夜尿频前列腺水肿，是什么情况呢？晚上要2到3次去洗手间，尿频呢半个小时左右要去一下洗手间。如果前列腺水肿呢，怎么回事呢？你很急的时候，你快点忍了一下尿，你到厕所你是拉不出来，那种感觉是很辛苦的。结果呢，我就听老师教我们嘛，湿气、膀胱还有肺部还有肾、肝那个这个脾湿2、湿3都调整。每一天我自己调整1个多小时，结果呢，到现在怎么回事？我3样都没有了。晚上睡觉，一觉睡到天亮，不用去一趟洗手间。那个尿急的时候我从家里面去调整站要1个小时0 50分钟。以前呢，到半路我要去洗手间找洗手间去小便，现在呢，我这1个小时50分钟不用去一次卫生间，到了调整站也慢慢才去洗手间都可以。所以这3样东西全部都消失了，多开心！感恩同学，感恩魏老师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